老款卡宴哦，发动机烧机油的漏油漏水异响哦，需要大修了。看这里哦，今天关哥带大家看一下更换哪些东西需要多少钱。首先哦，给大家报个价格，做这些漏油漏水烧机油发动机异响这一套下来，找关哥修的话要28800，包含哪些配件？接下来我一个一个给你清点过去，用什么品牌的都给你列得清清楚楚的，不容易被人给坑啊。看一下这些个部分的话是处理漏水部分的，我配件全部给你用进口大众的配件啊。接下来就是漏油烧机油部分了，你看一下这个，包含这个哈，还有前后油封哈，甚至变速箱前油封，关哥都送给你的哈。这些个配件也都是用进口大众途锐的配件哈，一样都不会差。接下来就是处理异响部分了。异响部分的话，就是链条导板这个，不单单是上面的，包含底下的链条导轨跟调节器，全部都是给你换掉，一样的用途锐的配件哦。甚至发动机大修包部分呢，你看哈，2个钢传垫，还有这些密封签，还有你看到没有，容易漏油的这一部分，我都给你用途锐的进口大众的，跟保时捷一样的品质的。还有这里头还包含了变速箱上面的12颗大的理智螺栓，还有20颗小的理智螺栓，还有前后的油封加垫片，这些还是一样的道理，用途锐的。当然自己烧机油的话，火花塞跟这个油水的话，也都是通通包含在这28888块钱里面的啊。或许哦，我们的价格没有多少优势，但是我们的配件品质都摆在地板上了哦，你可以一一过目哦。有保时捷的专业技师为你操刀，还有3年10万公里的质量保修，你还有什么值得顾虑的